新的气象预报显示，美国南方各州可能面临严重的疾病威胁。美国国家气象局更预测，从德州达拉斯、阿肯色州小盐城、田纳西州孟菲斯到乔治亚州亚特兰大，冰层厚度可能达到 0.25 至 0.75英寸。这类规模的积冰足以压垮树木与电线，触发大规模且长达数日的停电。乔治亚州州长强调，风暴将于周六凌晨抵达，由于南方缺乏除冰设备，加上风暴后将迎来北极寒流，结冰的道路恐将持续数日难以通行。在亚特兰大地区，超市与五金行涌现抢购人潮，罐头、电池、饮用水被扫空，瓶装水品项已所剩无几。不少居民也采取飓风式防灾措施，备妥发电机、毛毯与手电筒，以应对可能的断电危机。气象专家提醒，风暴过后，气温将骤降至摄氏零下。亚特兰大下周一的低温预计仅有摄氏零下 5.6 度。这种持续的低温将导致水管爆裂风险激增，呼吁民众及早对家中的水管进行保暖处理。东森新闻团队，洛杉矶报道。